Well, good morning, everyone. Merry Christmas. 早晨啊，咁多位，聖誕快樂。Let's all stand together. 我哋一齊起身。We're going to sing some Christmas carols, and so we just invite you to join with us. The words will be on the screen. 我哋咧會唱啲咧嘅聖誕嘅詩歌咧，跟住我哋一齊去敬拜神。Whether you're watching online or in person, we're going to worship and praise the birth of our Savior Jesus Christ. 無論咧睇緊直播你哋都好嘅時候咧，我哋咧一齊咧係用咧一啲嘅詩歌嚟我哋。The first one. The first Noel the angels did sing was to certain poor shepherds in fields where they lay. In fields where they lay keeping their sheep on a cold winter's night that was so deep. Born is the King.Today we just want to welcome everyone here. 咁啊，作为咧，今日咧，我哋敬拜主啊，我欢迎你哋每一位。My name is Naya, and I serve as one of the worship leaders here at Faith Family Church. 咁我名叫 Naya 啦，我系呢度嘅其中一位敬拜领袖。And on behalf of Pastor Steve, our senior pastor, and Pastor Sharman, our senior pastor, I just want to welcome you today. 表住咧，我哋嘅牧师啦，啊，司牧师啊 ，Sharman 牧师咧，欢迎你哋每一位。And Christmas is a service where.A lot of new visitors, first time coming to church. So as a church family, let's just put our hands together and welcome everybody who's here for the very first time. 聖誕嘅主日啦，咁可能當中你哋有好多人咧係第一次翻到嚟啦，咁啊希望你俾掌聲你哋每一位。We'll have a few more Christmas carols that we'll be singing. We've got a special treat with the kids. A wonderful kid. I don't even want to spoil it. You'll see. It's going to be really cute.咁啊，你一陣間咧，咁我哋唱多幾首歌啦。咁啊，我唔劇透啦。咁啊，一陣你哋就知道啦。And Pastor Steve will share a message with us today. 咁
But as we sing to the Savior of the world, Jesus Christ, who was born 2,000 years ago in Bethlehem, His Holy Spirit is going to fill this place, and it's already began. And touch our hearts. So let's continue to sing together. We've got the words on the screen. Angels we have heard on high, sweetly singing o'er the plains, and the mountains in reply, echoing their joyous strain. Gloria in excelsis Deo. To us a child is born.
Hallelujah.
this chorus. Alleluia. Alleluia. To the Savior of the world, He has come. Alleluia. Ago, you left heaven and came to earth to save humanity. We just honor you today, Lord Jesus. We thank you for taking on flesh to live a life on this earth, to die in our place. Be raised to death, raised from the dead, so that anyone who would believe on you would be saved. We just thank you and worship and praise you today. In Jesus' mighty name we pray. All the church says together, Ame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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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raise God as we go from this place of worship. Just turn to somebody right now and give them a big Christmas smile. Give a big Christmas wave to at least two people before you're seated. And right now we have a special treat. The Faith Family Kids, our primary class is coming out right now. Let's just direct our attention to them and give them a big hand clap. They're coming out to the stage. Come on, let's celebrate.
Today we are celebrating that Jesus Christ, Savior of the world, was born on a very glorious night. On that glorious night, angels appeared to shepherds in a nearby field. The angels told the shepherds the good news of Jesus' birth. And then the angels worshipped Jesus, saying, Glory to God on the highest heaven, and on earth, peace to those on whom His favor rests. Because Jesus was born, we can have peace, joy, freedom, and eternal life with God. Let's all celebrate by singing and worshiping. We invite you to sing this next song with us. Jesus Christ is born. Jesus.
早晨啊，大家早晨，好开心，大家见到大家，今日系好奇妙嘅一日啊，因为今日咧系我哋嘅圣诞星期二日嘅庆祝日啦，我哋咁讲，咁我哋尤其是有咁多小朋友同我哋一齐庆祝啊，大家见到父母嘅你哋咧，应该真系嚟到，应该真系。見到你哋嘅小朋友啊喺台上面表演，聖誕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節日或者假期啦嚇，好多原因嘅嚇。點解咧？好多人對好多人嚟講，有啲人係覺得係放假嘅一日啦，有啲人可能係交換禮物啦，可能係對小朋友嘅樂趣啦啊，咁啊大家聚埋一齊啊，聖誕樹啊，咁啊好多原因嘅。咁但係無論咩原因都好。聖誕節咧係無可置疑咧係最多人慶祝嘅節日嚟嘅，咁可能有啲人咧就會啊，即係覺得啊係啊，我聽過聖誕節啦，咁我都見過啲燈飾啊，咁見到啲歌啊，咁但係咧，我係真係唔係好明聖誕個故事係咩喎？咁我哋今日想做咩咧？啊，今日我哋咧就將嗰個時間咦推前少少，睇睇聖誕節嘅來源係咩咧？啊，咁其實係等大家對聖誕咧咦有個唔同嘅體驗啦嚇。咁我睇睇聖誕嘅故事係乜嘢啦？咁其實喺聖經裏邊講聖誕咧係好多啦，當然係咪？咁因為聖經就係神同我哋講嘅話語啦。咁係。是神咧同啲先知啦，嚇係喺歷史上嘅先知咧去講嘅一啲話語啦，咁然後啲人就記低佢嘅，記錄低佢嘅。咁所以咧，聖經其實咧係有我哋對會有神嘅一個故事，係因為咧真係神係好愛呢個世人嘅。聖經裡面其中一個最出名嘅經文啦嚇，咁我哋睇一睇以賽亞書九章六節嗰度講啦。因為有一個嬰孩咧為我哋而生，有一個子咧就賜俾我哋嘅，政權咧一定要擔喺佢嘅肩頭上面，佢嘅名咧係要稱為奇妙啊，察視全能嘅神，永在嘅父，和平嘅君啊。咁其實呢節經文點解咁得意嘅咧嚇，咁有趣嘅咧？其實呢個叫做一啲預言式嘅經文嚟嘅。咁係因為咧，係佢當佢寫嘅時候，係先知以賽亞寫嘅時候咧，係公元前700年寫嘅。咁你大家都知道耶穌700年後咧就喺伯利恒出世啦。咁係好多呢啲咁嘅預言先知咧，係喺聖經裏邊都有提到關於耶穌嘅出生嘅。每一個呢啲咁樣嘅預言咧，當然咧亦都係應驗咗啦。咁亦都係咧，即係當時亦都呢啲咁樣嘅預言，亦都會同你講：咦，尼賽亞嚟到呢個地上係要拯救世人嘅喎。咁啊，咁好啦，咁耶穌點解會嚟到呢一個咁樣嚟到呢個嘅地球咧？嚇，咁當時咧。80年後咧，就係喺其中一個嘅門徒約翰咧就寫啦啊，咁佢就講，咦，亦都係將會成為喺歷史最出名嘅經文啦，就係約翰福音3:16啦，就係神咧係愛世人愛到啊，將佢嘅獨生子咧係賜俾我哋啊，叫一切咧信佢嘅咧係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因為咧神啊係差佢嘅兒子去降世咧。不是要定世人的罪，是要叫世人因为他而得救。其实这一句呢真是最简单的一个结论，就是为什么耶稣要来到这个地上。所以我们真的看看不同的短片，看一看咦，其实2000年前其实是怎样的呢？神是使用了一些很特别的人，是将这件事得以实现的。我们一起看看第一段的片吧。咁我哋咧可以播片啦。去到第六个月嘅时候咧，天使加百列咧就奉神嘅差遣去到加利利嘅一座城。呢个城咧叫拿撒勒，去到一个童女嗰度咧，这个已经系许配俾大卫家嘅一个人，这个就系约瑟啦。而呢个童女嘅名叫玛利亚，天使入咗去就同佢讲。蒙大恩的女子，我问你安啊，主同你同在啦。玛利亚咧，因为呢句话咧啊，好惊嘅，咁啊反复啊思想呢个问安系咩意思咯？咁天使咧就同佢讲啦，玛利亚，你唔使惊嘅，喺神面前你已经蒙恩啦，你咧要怀孕咧去生子，要为佢起名为耶稣啊。他要为大的称为至高者的儿子，主神要将他祖大卫的位是给他的，他要做雅各家的王直到永远，他的国是无穷尽的。
瑪利亞就跟天使說了，我都未出嫁，為何會有這樣的事呢？天使就說了，聖靈要臨到你身上，至高者的能力要庇蔭你的，因此呢，你生的聖者一定要稱為神的兒子。況且呢，你的親戚以利沙伯在年老的時候都懷了男胎，這個素為稱為不生育的人，現在其實已經有孕了6個月了。因為出於神的話，沒有一句是不帶能力的。瑪利亞就說，我是主的侍女，情願照你的話，成就在我身上。於是天使就離他而去了。我們有瑪利亞，你想想，你想不想像到成為耶穌的媽媽？咁你聽落去其實唔係想象中咁簡單嘅，因為對當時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咁亦都係有啲嘢咧係要做嘅。咁瑪利亞咧就做咗啲嘢啦嚇，咁佢好似有啲天使人咁，就可能啲神明啊咁。咁我哋究竟應唔應該向瑪利亞禱告咧嚇？會應唔應該敬拜佢咧？咁呢樣嘢唔係令到瑪利亞成為特別嘅原因啊。其實我哋睇路加福音1:31嗰度講就見到啦。天使話啦，你要懷孕生子咧，將佢起名咧為耶穌喎。咁瑪利亞咧就話啦，點得啊？我仲係童貞女嚟嘅喎。天使就話啦，聖靈會臨去你嗰度嘅，至高嘅能力咧係會庇蔭你嘅。當時瑪利亞咧係有一個選擇嘅。天使，大家留意到，是沒有問他，你想不想成為耶穌的媽媽？他跟他直接宣講的。所以他當時瑪利亞都會想到，怎樣發生啊？天使就說了，不用擔心的，聖靈會臨下去的，他會幫你做的，他會給你一個權力的，給你一個能力的。瑪利亞就說了，就他的回覆令到他很特別的，在路加福音1:38那裡繼續說，我就說了，我是主的使女，情願照你的話去成就在我的身上。說他好像很容易，但你想想當時，好啦，我會成為尼賽亞的母親，其實當時是一個很大很大很有能力的一個決定來的。那他呢，你想想他呢，他是沒有任何疑慮的，他是完全呢是信服，他是相信了聖靈呢是會幫到他做不到的事的。那所以瑪利亞呢，是當時剛才都講到有一個丈夫叫做約瑟啦。那約瑟其實都在這個故事呢都是有一個角色去做的，一起看看馬太福音。耶稣基督降生的事就记住了在下面，他的母亲玛利亚已经许配了给约瑟的，但是他们未迎娶的玛利亚就由圣灵里面怀了孕。他的丈夫约瑟是一个异人，他就不愿意很明目张胆羞辱他，他想暗暗就将他离婚休了他。他在想这件事的时候，有主的使者就向他的梦中显现了，就说了，大卫的子孙约瑟，你不要怕，你只管娶了你的妻子玛利亚来，因为她怀的孕是由圣灵来的，她要生一个仔，你要将她改名为耶稣，因为她要将自己的百姓由罪恶里面救出来。这些一切的事呢，成就就要应验主呢藉先知所讲的话，讲有童女呢是要怀孕生子，人呢要称她的名为以马内利。以马内利翻译出来就是神与我们同在。约瑟醒了的时候，他起身就遵住主的使者的吩咐，将妻子娶了过来，但是就没有跟他同房，直至到他生了个儿子，然后就改名耶稣。
當時我哋見得到咧，係好神奇、好神奇一樣嘢嚟嘅。呢、這個咁嘅遵從性係好緊要。我哋睇睇馬太福音嘅1:24嗰度講嘅喎，當約瑟去起身嘅時候咧，佢就遵從天使嘅吩咐咧，同瑪利亞去結婚。咁咧，瑪利亞同約瑟唔係淨係接受呢種咁樣嘅指示啊。而係佢哋咧係完全遵從天使所講嘅話，係俾神去使用嘅。咁所以我哋俾神使用咧，唔係一個啊好隨機嘅一樣嘢嚟嘅，係神會使用一啲人係對佢好信實，係非常之遵從佢嘅話嘅。咁如果你想俾神去使用咧，就好似阿神使用瑪利亞、約瑟咁樣咧，你首先一定要有信心同埋要有遵從嘅，就好似佢哋咁樣嘅。咁我哋一齊另外睇到一樣嘢咧，啊當瑪利亞和約瑟去到伯利恆的時候，其實另一群好像很不配得的人，神也使用了他們。這是一個很有趣的故事，我們一起來看一看。在那些日子的時候，凱撒奧古斯是有旨意下來的，叫天下的人民要報名上冊。這個是居里流做敘利亞巡撫的時候第一次行報名上冊的事。眾人各歸各城都要報名上冊的。約瑟亦都從加利利的拿撒勒城去到猶太，去到大衛的城就叫做伯利恆。因為他本身是大衛一族一家的人，要跟他的妻子瑪利亞一起報名上冊。那時瑪利亞已經身孕很重了，他們去到的時候瑪利亞產期就到了，他就生了頭胎的兒子，頭一胎的兒子就用布包起來放在一個馬槽裡面，因為在個客店裏面根本沒有地方了。在伯利恆的野地裏面有些牧羊人，晚上就按著更次去看著羊群，有主的使者天使站在他們面前，主的榮光四面照著他們，牧羊人很害怕。那個天使跟他們說，你不需要害怕，我報給你們是大喜的訊息，是關乎萬民的，因为今天在大卫的城里面为你们生了救主，就是主基督。你们要见到一个婴孩包住布睡在马槽里面，这个就是记号了。突然间一大队天兵和天使赞美神，说在至高之处荣耀归于神，在地上平安归于他喜悦的人。那些牧羊人我們看得到是進入了這個故事裡面，他們其實是很有趣的，其實就是因為當天使跟他們講的時候，他們完全相信的，不是只是想看到這件事，是簡直是他們衝過去做的。簡直是他們看到那種記號的時候，那個寶寶嬰兒是被布包住的，躺在馬槽裡面，就好像天使所說的樣。他們做了其他事情是對神是很喜悅的。咁我哋可以睇睇咧喺路加福音嘅2:17-18嗰度讲啦。啊，当啲牧羊人睇到，就将天使咧将呢个孩子啦吓嘅话咧去传开去啦。咁凡系听见嘅人咧，都诧异啊牧羊人咧同佢哋讲嘅嘢。佢哋做啲咩咧？牧羊人就系分享咗呢个好消息俾人听啊！呢樣嘢其實神咧係好想我哋每人個人都做嘅，因為當我哋揾到耶穌、尋找到耶穌嘅時候，佢都好想我哋咁樣做嘅。神咧冇咧同啲王啊、統治者去講咯，因為佢哋可能會捍衞自己嘅權位嘅。神亦都冇同啲好聰明智者嘅人去講，因為可能佢哋會質疑呢啲天使嘅嘢。神亦都冇同啲猶太裔嘅法利賽人去講，因為當時啲人都唔會相信。
咁所以神咧就選擇同一堆好特別嘅牧羊人去講，而呢堆牧羊人咧係即刻相信啦、遵從啦，亦都係分享咗呢個好消息俾人聽。咁啊，好得意嘅一樣嘢咧嚇，亦都係點解咧？啊，咁我哋頭先睇到嘅所有人啦，啊咁。猶太人都是全部猶太人嚟嘅，瑪利亞、約瑟啊、牧人咁。其實呢個咁樣嘅好消息，其實係咪淨係俾猶太人噶？我哋唔係猶太人又點咧？咁我哋亦都可以即刻睇到馬太福音嘅24:14嗰度講咯。呢個天國嘅福音咧，係要傳遍天下嘅，對萬民咧係作見證喎。萬民喎，啊，然後咧末期咧先到嘅。咁我哋可以睇到2000年前嘅故事裏邊，其實我哋有另一群人咧，唔係猶太人嘅，但係咧係揾緊呢一種咁樣嘅至高嘅一種嘢，咁亦都知道咧係最呢樣嘢嚟到地上咧，就再睇睇呢堆人係咩啦。我哋一齊播段片啦。在当希律做王的时候，耶稣就生在犹太的伯利恒。那有几个博士就由东方来到耶路撒冷，就说了，咦，生下来做犹太人之王的人去了哪里？我们在东方见到他的星来拜他的。希律王听到的时候，心很不安的。耶路撒冷合成的人其实都很不安，他召齐了所有的祭司长、民间的民事，就问他们了，基督要生在哪里？他们就说了，在犹太的伯利恒，因为有先知记住说了，在犹大地的伯利恒，在犹大诸城里面并不是最小的，因为将来是有一位君王要由你们那里出来牧养我以色列的民。当下希律就暗暗地召那些博士来，就问那些星是何时出现的，就叫他们差了他们去伯利恒，你去仔细去找这个小朋友回来，找到就告诉我，等我都去拜他吧。他们听到王的话就当然出发了。在东方所见到的星忽然在他们面前一路向前行，直至行到小朋友的地方，就在上面停住了。他们看到个星的时候，他们就很欢喜，他们很开心。他们入到这个房里面，他见到这个小朋友和他的母亲玛利亚，他们就苦伏去拜这个小孩子，去揭开这个宝盒，就将黄金啊、乳香啊、抹药啊这些礼物去献给他。博士因为在梦中被主的指示不要回去见希律，于是他们就兜第二条路回去本地了。在这个故事我们看到这些博士，有些圣经的学者就说，其实这些人是由东方来的。那伯利恒的东方是哪里呢？其實是中國嚟嘅，咁佢哋真係唔係淨係可能係三個博士嘅嚇，聖經裏面冇講佢哋可能係一啲博士嚟，可能係研究星象嘅人嚟嘅。咁可能呢啲咁嘅智者，甚至有可能係中國人嘅添嚇。咁亦都咧係一個歷史嘅事實嚟嘅，中國人係呢個段時間即係的確有向佢哋嘅西方啦，即係當時伯利恒嘅東方嚟嘅。咁當時呢啲人咧嚇，即係亦都係會找尋耶穌。咁好啦，我哋睇到其實呢啲博士做咗四樣嘢係好值得去講嘅。咁第一樣嘢係佢哋主動去尋找耶穌嘅，亦都係揾咗呢個星咧嘅真正嘅意義。其實呢個係需要時間同埋金錢嘅。咁但係佢哋咧係好堅持嘅，佢哋堅持要咁樣做。第二點咧就係佢哋咧係真係好開心、好歡喜嘅。當佢哋揾到呢個星嘅意義嘅時候，佢哋好開心。呢個尼賽亞救主，或者咧係人中嘅神。咁佢哋咧認得到耶穌嘅一啲星象嘅意義喺度喎。
因为这种生长的意义呢，是一定是要是一个神圣的王来的，或者神呢，是需要呢，他们呢是要去俯伏 去敬拜他们的。第四点就是他们呢是给了一些礼物他们的。当时这些礼物呢是非常之贵重也是重要的。圣经里面没有说你是一个博士，因为你研究星象你就是智者博士。圣经里面说你是一个智者，因为你真的追求一种和造物者的一个关系。基督教和很多教呢是不同的，其实它不是一个宗教来的。很多这些历史呢是事实来的，是 有一个文件去记录下来的。其实我们去到这件事，其他的宗教你是需要去服侍这个神，去讨好这个神。但是我们的神耶稣，他是爱，他爱这个地上，爱到他将耶稣给了我们，唯一的仔给了我们。在很多的宗教，神不是说特别去讨好人的，但是在基督里面，神是爱我们，爱到将他的独生子去成为我们罪里面的牺牲，所以我们才可以认识神。我们可以看到三章十六节约翰福音，大家都听过一次很出名的一个经文，因为这个也是耶稣来到地上的目的。神是很爱世人，爱到将他的独生子是赐给他们，叫一切信他的是不至灭亡，但是反得是永生。耶稣长大的时候，他是在一个人生里面的神，他也 是一个神，所以他活了一个无罪的生活。他当时在十架上面为我们去死，这个是神的计划来的，是去将我们去赎回来的。因为我们知道人不是控制这个世界，罪先是控制这个世界，是带了很多的毁灭过来。罪呢是不断不断每一代每一代地重复着。但是当耶稣来到的时候呢，是在圣灵的带领下，他是完美的。因为当圣灵将玛利亚怀孕的时候，他是完美的。神将所有的罪放在耶稣的身上，当他放耶稣上十架的时候，耶稣是为我们所负的罪去为我们而死，是一个人的身去为我们去死，他也是受到去地狱里面的永光 去责备，为我们的罪去受责备。但是因为神为做了这件事，就将亚当最初犯的罪去逆转过来，所以他才可以将耶稣由死里去复活。因为耶稣是无辜的，是纯洁的。而但是当时为这件事这样做的时候，我们所有罪的惩罚就被耶稣为我们承受了，我们就不需要为我们的罪去承受的后果。耶稣所做到的事就是这样。而当时做了这件事之后，我们也都在现在这一刻可以认识神，就好像当时亚当去认识神一样。亚当未犯罪之前，他都是这样认识神。在经文里面所说，我们是需要相信的，我们是需要去接近神，去问他，去求他由我们内里改变过来。因为我们是三人，神是三种一起的，我们有我们的灵，有我们的身，有我们的魂。神呢，在当时他们为我们的罪去死去的时候，他将我们的罪放在他们的膊头上，令到我们可以去求神，是由我们内里改变。这个在圣经里面叫做是重生。当给了一些准许我们的时候，耶稣是可以进入我们去将我们的灵去重新做那个新的一样，就好像耶稣的灵一样纯洁的。因为耶稣为我们所做的事，所以我们为什么经常说我们是一个重生呢？就是这样。因为都是我们重生在神的家庭里面，我们也都成为神的儿女。然后神就将他的圣灵就住在我们里面。所以我们现在真的可以有神是住在我们里面的。因为这个这样的神迹就是在耶稣为我们所做的事情里面去实现了，令到我们可以面对面，可以这样说，去跟神去对话，就好像当年亚当和夏娃这样。
而呢個嘅重生嘅過程咧，聖經裏邊所講嘅就係一樣咁樣嘅回事。咁所以耶穌喺2000年前嚟到呢個地上，係成為一個人嘅身裏邊去做，亦都咧係為咗我哋作出最後嘅罪嘅一種犧牲。咁好多人話：咁點解人要神要將啲人送去地獄啊？咁有啲人問，其實正正就係個相反啊！神是来到这里是希望帮助人是不要送他们去地狱。他给了一个选择，其实你不需要下去地狱的。在圣经里面说你是需要是跟你们的父是团聚的。因为他们是魔鬼是所有罪的父。但是神是很爱我们。爱我哋爱到系要将呢种罪带走啊！咁令到我哋可以同神咧再次相交。佢所以神咧唔系送紧啲人落去地狱啊！如果你要落去地狱嘅话咧，你系需要咧踩过耶稣咁行过去嘅。所以呢个系好奇妙嘅一个信息，而我哋知道，我哋当庆祝一个耶稣嘅出生嘅时候，其实系神。是来到这个地上用人的身份去来到我们去拯救我们。所以我们要只是需要做最后一件事，就是我们求神去再次成为我们的父亲。因为这个是神很想我们在生命里面想做的事来的，很简单的价值来的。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在旁边大家看到这些告示牌，我们可以看到如果你不是这种这样的儿女的话，我很难去得到帮助。你想想，如果其他人家庭的孩子，你是不是很难去帮助他们？但如果你是自己的儿女的话，你是很容易去帮助他们，很简单的一个逻辑来，跟神是一样的。神呢，如果你是一个魔鬼的儿女的话，他很难帮助你的。你是很容易有个倾向 去犯罪的。但是当你去做了这个重生的过程的时候，你成为了神的儿女，神就可以很有效地帮助你。所以我们说第一步，经常都说第一步就是认识神。你第一步要走出来的就是要认识神，不要离开这个世界之前都不认识神。因为当你认识神的时候，你发现你所有东西，你的内里的东西会改变了。所以我们在第二步，我们说去寻找这个自由。因为当我们认识神的时候，你有一种在内里的能力，有一种力量在，令你可以在所有这些邪恶的东西里面得以释放出来，在世界里面将我们拉低，将我们拉到跨岛的一样东西。可能是憎恨、困苦、伤害、忍、神呢，当我在你有圣灵住在你里面的时候，是可以将这些东西得以释放。我是一个活生生的见证来的。当很多人呢得到这些这样的自由释放的时候，你真的发觉，哇，我们原来真的有神住在我们里面，真的很奇妙很正。我真的很想认识更加多关于神的。所以我们之后下一步，我们就要找到，我们叫第三步，就是找到大家的目的，寻找我们的目的。因为神其实是将一种恩赐，将每种能力是放在每个人的生命里面，令到我们可以在生命里面得以成功，令到我们可以得到满足，可以帮助人。那我说我没有任何恩赐的，我什么都不懂的、我不是很厉害的，很多东西都不是很厉害的。我跟你说，你是因为没找到出来的。很多在家信教会的人来到的时候是找得到，真的来到家信教会的时候找到自己的恩赐，找到自己的能力，自己擅长的地方。因为当你找到你擅长的地方的时候，你是会做得很成功的，你会比其他人做得更成功的。而当你这样做的时候，你是得到很大的满足感，因为你做得厉害嘛。这件事是人 的感觉。你想想，如果人有些很厉害的事，如果他们做使用他这些能力，可能是运动员、音乐家，神是给了这些恩赐你的。我们可以展示给你看，你怎样可以找得到这种这样的恩赐出来的。其实我们网上有很多资源，我们有成长轨道，可以看到，咦，原来找得到神将一些恩赐放在我里面的是什么呢？如果当你使用这些恩赐的时候，你真的可以加以去发展这种这样的恩赐，你就可以做到的成就比其他人做得更大。而你呢就可以开始呢，就好像我们第四个核心价值这样，你真的可以作出改变。很多社会学家里面讲话，第一样
實人咧喺嚟到呢個地上，最想做嘅咧，就係要活出一個有意義嘅生命，或者咧係要作出改變嘅。你俾一啲神俾你嘅恩賜，你咧就會開始去影響你自己嘅生命咧，唔止嘅，你會影響埋你周圍身邊人嘅生命。呢樣嘢係無可比擬咁滿足嘅。當你係不斷去侍奉人、服侍人，你見到幫你幫嘅人係真係由佢嘅魔鬼嘅捆綁、由佢哋嘅困苦之中去得以釋放出嚟嘅時候，你見到佢哋嗰種笑容，見到嗰種自由嘅笑容嘅時候，你係使用你嘅恩賜去幫佢哋，嗰種滿足感係好大好大嘅，係無可比擬嘅，真係。呢樣就係耶穌放喺我哋每個人心裏邊嘅嘢，我哋嘅天父啊！是很想跟我们分享，很想带领我们怎样去有这个这样美好的生命。他是很美好的，他是很热爱生命的。所以很多人真的 很不开心的地方，就是很多人对神的印象就是好像一个很恶的老师，经常都想打你那样的。不是的，其实正正是个相反。他是很爱这个地上的人，很爱很爱。大家睇到嘅經文唔係話個啊，因為世人好愛神，所以神咧將佢獨生子，唔係，其實係調轉，神係好愛世人啊，將佢嘅獨生子賜俾世人啊，佢已經愛咗你嘅啦，佢愛你咧已經係唔想啊留你喺度啊，就好似有你自生自滅啊，佢想將你成為一個開心快樂嘅人，好多喺我哋教會嘅弟兄姊妹都可以做到呢種見證啊，好多人真係可以睇到坐喺。同你哋隔離嘅人，其實佢哋都曾經求神問過神，可唔可以成為佢嘅救主？可唔可以佢哋成為神嘅兒女？可唔可以求耶穌成為佢嘅救主？亦都係喺差唔多40年前啦，喺我身上發生嘅嘢。我當時只係一個後生仔嚇，咁喺生命裏邊漫無目的咁樣嚇，去漫步啦咁講，咁啊飲酒啊，咁喺啲營火裏邊傾偈啊，咁即係唔知道啊個人生其實有啲咩嘅目的咁樣。其中一個啊，我嘅其中另一個朋友啦，嚇就話邀請咗我翻個教會，係一個真係煩住我啦，就話你翻嚟我教會啦，翻嚟啦，咁邀請我翻去咁。咁我當時去咗呢個教會嘅時候，我當時都唔記得咗牧師裏面講咩啦，我只係好記得佢講嘅嘢。如果你想活出一個不一樣嘅生命，你一定要認清你嘅天父，跟住我一齊去禱告啦咁。我當時都係想揾緊一樣嘢，我真係想活出一個不一樣嘅生命，我想揾到真正嘅目的。當時我就舉手，我真係做咗呢個禱告，我嘅生命從此真係變咗一樣啦。我之前行嘅道路同我而家行嘅道路係真係好難去形容呢啲咁樣咁屬靈嘅嘢咧，係用一啲自然嘅話語去講嘅。咁但係神係真實，我哋係好愛神，神亦都係好愛你，所以咧真係可以。大家而家已經可以踏出呢個第一步，加上教會其實就係一呢啲咁樣嘅人，我哋唔係一啲啊屬靈上面嘅超人，係咪？咁你哋可以咧啊，大家嚟到呢度咧就可以咧去到屬靈咁上下咧，就可以參與我哋一份子。唔係嘅，我哋其實都曾經係一啲失敗喺生命中啊好多困苦嘅人嘅，但係我哋有好多神嘅經驗喺度，神好多展示俾我哋睇一啲道路嘅一啲經驗啊。將我們的一些捆綁去釋放的經驗，所以我們真的耶穌就是一個教會的首領，他們就會叫我們去互相去代禱，互相去鼓勵，而就是一起去手牽手去越過不同生命的困難，這一種就是家信教會要做的事。所以我們真的 很邀請大家，很歡迎大家去踏出大家的下一步，無論大家在生命中有一個什麼步伐，無論是在哪個價值裏面，我邀請大家一起去踏出這個第一步。如果大家在看直播的你們，我都邀請你們一起去跟我做這個禱告，因為這個真的可以改變你全個生命，就是求神去成為你的天父，成為你的救主。很簡單的事，你只需要給他准許他就可以了，可以跟著我去做這個很簡單的禱告，好像我幾十年前這樣做。但如果你心里面真的相信，口里面承认的话，神是会行一些神迹在你身上。所以我们一起邀请大家可以低头合埋眼。
咁如果大家做過呢個禱告嘅，都可以咧再次去大聲講出嚟啊，幫助啲第一次做嘅人咯。我哋一齊去禱告，親愛嘅神啊，我需要你噶，我想成為你嘅兒女，我咧好想由我內裏咧變得好不一樣，我求你改變我啦。我感謝你差遣你的獨生子去將我的罪帶走。耶穌，我求你成為我的救主啦！我咧會將我所有的嘢都交俾你，我會用我的餘生去侍奉你。我求你去帶領我啦，展示俾我睇。我生命的道路啦，好感謝你神，好感謝你拯救我 ，Amen。如果大家做咗呢個簡單嘅禱告，其實你已經俾咗神一個准許去行呢個神蹟喺你身上。如果你係咁樣做咗嘅話咧，我哋亦都好想認識你嘅，因為你踏出咗最重要嘅一步之後，我哋好想幫你踏出下一步。令你可以跟神更加親近。在我們背面也有一些卡，大家你可以填你的小資料給我們，名字，可能是一個電話號碼、電郵，你喜歡用什麼方式都可以。我們是真的可以幫助你去踏出你們的下一步，是踏向跟耶穌的關係的道路。我們都很想認識你多一點，所以現在我們都將時間交給我們的祷告体验的时间，我们一起去祷告，我们合一地去祷告，因为神是很开心的。我们问神去叫我们实现做的事情，是神是真的很开心，因为这种是神给了这种权柄给我们，他很开心我们使用了。我们将时间交给我太太昌文牧师，我们现在真的跟神会很亲近。我呢其实当我们就是每年每年这样听耶稣的故事，是其实每一次都会感动到我的心，因为神是可以看到有几想和我们有一种关系在这里。耶稣他做到他所做到的事，真的尽他所能做到，做完所有事去为我们跟神去再联系起来。他真的不断不断去展示爱，他没有责备，他很想去爱你，很想去帮助你。所以这个祷告的时间，我们真的去寻找我们心里面有没有一些东西是分离我们跟神的呢？可能我们已经是基督徒，但是可能有些东西去分散了我们的注意力，我们再次聚在一起跟他再次亲近起来，因为我耶稣来到这个地上去给了这种关系我们，我们会再次找回这件事。我们一起开始去感谢神，我们去敬拜他，然后我们一起互相去代祷。所以我们一起站起身，然后我会读一段经文，因为神呢，我们的爱的神，神差遣他的儿子去为我们去牺牲。神是很爱很爱我们，我们是要互相去相爱。约翰一书里面是这样说，所以我们一起去祷告的时候，我们一起是真的祷告的时候就是跟神去对话，我们一起打开把口去讲出来。我们因为是一个时间是给我们打开口去跟神去对话，然后谈的弟兄他们会为大家互相代祷。我们感谢天父，我们感谢天父，我们很感谢你是为这个完美的计划，就是差你的独子来到这个地上。我们哈利路亚，我们赞美你，我们去敬拜你，你的智慧，你的爱，你的圣洁，我们很感谢你，一个神圣的方式是出生，你是预言了
很多年前已經預言了一個這麼仔細地去記錄了這個耶穌 的出生，預言了一個出生。你呢也都感謝耶穌在每一個不同的層面，我們生命上都照顧我們。天父，我們呢求我們呢，我心不會遠離你，是不會被罪去遠離我們跟神的關係，因為我知道你差遣了耶穌來到地上去拯救我們，我們是有一種心去渴望跟你有一種關係。我們求你耶穌去真的展示在我們生命中不同的層面裡面，我們是需要將它放在你面前，然後去拯救我們的寬恕，拯救我們的醫治，去幫助我們呢去將一些阻住我們跟你變得更親近的東西去摒棄，令到我們可以跟你相交。亦都呢當我們遇到困難的時候，挑戰的時候，我們呢是沒有東西需要害怕的，因為你是跟我們同在，你是會將我們帶來這些所有的問題的困苦的。我感謝你呢是一個行神蹟的神，你是會拯救我們，你是拯救人得以釋放得以拯救的，你是會給了目的給我們，你給了喜樂給我們，你給了平安我們。我們感謝你，我們感謝一種愛，這種愛 是真的滿寫傾在我們的心裡面，亦都幫助我們去愛其他人，是無條件的愛，耶穌無條件的愛，是令到我們在平安裡面生活，是令到我們在團結裡面生存，亦都在愛裡面生存。而我們是會將我們的生命成為別人的祝福的，我們是有目的的，因為你為我們所做的一切，我們感謝你，我們感謝神，我們感謝你，哈利路亞，我們讚美你，感謝天父。弟兄姊妹，我們一起今天做一些很特別的事。我想呢，我想呢你為在你隔離那個人去禱告，尤其是你帶來的朋友，我們一起為他禱告，我們一起按手在那個人隔離，我們一起跟著我的禱告。親愛的天父，我們呢去為我身邊的人去禱告，你好爱他们，而我们也好爱他们，我们好关怀他们。我们去祷告，你是会是满足他生命所有的需要，你是会医治一些破碎的人，你会将一些人去寻求自由的人是带来他们的捆绑，你是会真的将这种医治给到一些破碎的身体。我們求你呢真的將這種恐懼去破壞了它，是粉碎了這種，我求你呢將超自然 的關聯將人拉起來，是幫助他們，幫助他們去認識他們自己的生命是一種屬靈的渴求，而這種渴求只是得你才可以令到他們得以滿足，打開他們的耳朵，打開他們的心，打開令到他們聽到你的聲音，他們的心的門會打開，令到是沒有人可以阻到你的真理，打開他們的眼睛，所以他們才可以見到耶穌。我們去禱告，他们的心是会看到你，耶稣你是唯一唯一的神，而是唯一一个是可以令到所有都变成新的一样。天父，你是唯一一个神是可以超自然地去祝福我们，保护我们，我们都为你所爱的人去祷告，你的天父是会祝福他们，是会令到他们得以平安，是不会被魔鬼恶魔的人去带走他们，你是不是充满怜悯的心，充满爱的心，是给他们的平安，他们呢奉耶稣基督的名，我们是真的带领他们，令到是有目的的生命。我们很感谢你的神，很感谢神，你经常都聆听我们的声音，我们很真的很开心，我们你是得以喜悦我们呼召你的名，我们很感谢神，是将神是带来这个世界，是我们真的全心全意去爱你，我们祷告， Amen。Yeah.
voice, sing this out. Hallelujah. You may be seated. Thank you for praying. We love you all. If you have a special need, please let us know. If you have a special need, please pray. We love you all. If you have a special need, please pray. We love you all. If you have a special need, please pray. We love you all. If you have a special need,Amen. Praise God. What a wonderful, wonderful time of prayer. 很奇妙嘅一個時間啦。We'd like to end our services with a few next steps. 一啲嘅下一步咧，去完見我哋今日嘅聚會咧，就係我哋咧有啲人係會帶咗一啲奉獻咧去奉獻俾神嘅。咁如果大家第一次嚟到嘅時候咧，係冇一個壓力咧，係要俾我哋咧，係想俾啲祝福你，我哋想俾一啲嘢你嘅嚇，咁俾一啲嘢大家，唔係由你身邊攞啲嘢。咁所以如果大家有準備到嘅，咁我哋後邊會有給予站啦，亦都會有好多網上嘅一啲方法啦。啊，無論係可以上我哋網站 faithfulnature.com/give 啦，可以用信用卡啦、轉帳啊等等咁。因為神咧係給予咗。神給予了祂的兒子給我們的時候，這個都是一個給予的一個美德，所以我們在家信教會，我們很愛去給予的。我們也都是想讓大家知道一些好，讓大家有些宣佈，我們很興奮的。那下個星期呢，我們也都會有新年完結前的聚會，咦，有些什麼實際的嘅步伐啦，可以咧係將2022年變成最正嘅一年咧，咁就係我哋咧去更新，我哋咧去同神嘅關係去更新。咁咧牧師咧將會有一個好好嘅信息俾大家啦。咁當我哋有新年嘅時候咧，去到2022年嘅時候咧，亦都會有一個講到嘅系列咧，關於咧係禱告啊。咁好多人話咧，我尋晚禱告咗啊，咦，我為你禱告啦嚇咁。咁好多人即係好似咧係好混亂嘅，好混亂。乜嘢叫做禱告咧？咁有冇下號嘅咧？咁我哋2022年開始嘅時候咧，我哋真係想揾到呢種禱告係有效嘅，係點樣係可以啊為人去禱告有效？因為神係真實嘅神，係有力量喺度嘅，佢係有能力咧去改變一切嘅事。我哋禱告嘅事係得以成就嘅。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完結㗎啦。咁我哋即係我哋咧喺完結今日之前咧，我哋咧希望可以唱最後一隻嘅聖誕歌啦。咁我咧就企起身，就用呢個聖誕歌去完結今日嘅聚會啦。咁我哋後邊都有啲美食啊，咁大家記得同啲小朋友一齊相交啦。啊，咁佢咧真係我哋一齊，希望大家有個美好嘅聖誕節啦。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Good Tidings. Good tidings we bring to you and your kin. Good tidings for Christmas and a happy. One more time, here we go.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 God bless you. Have a wonderful, 神咧祝福你嘅，我哋希望大家有个美好嘅下午啦。我哋今日就完结啦。多谢大家收听广东话即时翻译服务，希望大家下个礼拜再见。